现在俄乌战场上有一个新的发展，现在乌克兰之前不是讲说 Starlink 这个是伊隆马斯克，我不给你克里米亚上空所有的 Starlink 的所有的资讯，所以当乌克兰的军方一打这边就变瞎子了，就变耳聋了，什么都不知道。可是现在怪的是，他们现在已经步步进逼到克里米亚，而且他们现在已经可以精准的用暴风之影、用这个无人机、用无人舰进行攻击，而且都是攻击它最重要的港口。对，这在代表说，在美国的允许之下，其实泽伦斯基乌克兰已经可以前进到克里米亚去了。不过他的战术有一种做法就是说他先派无人机出去，然后在这个港口当中再寻找一些，比如说他攻击的对象。当他被攻击的时候，当然俄国这边来讲的话，就开始反击这个无人机，结果他就知道俄国的坐标之后，再用他的暴风之影或者是海王星的飞弹直接去攻击这些。所以你看到现在最近来讲的话，大家传出有2个东西非常重要，一个是他的明斯克号的这个登陆舰被摧毁掉了，这个舰完全是不能用了，你知道吗？完全是不见了。就是这个，左边这个左边这个，对，明斯克号的登陆舰整个被炸烂了，而且几乎是不可能复原了。然后右边那个是什么？潜水艇，而且是他第一次炸掉潜水艇，你看炸到那么大的一个洞那现在来讲的话，大家也发现一件事情在克里米亚的所有港口的所有潜水艇不见了，全部都逃走了，因为怕说这个乌克兰到现场去炸掉，像这样子把他的潜艇炸掉。所以现在来讲的话，你说他们都不敢停在港口了，对，不敢停在港口，潜水艇全部都离开港口。那现在在这个克里米亚当中有3个港口最重要，塞凡堡、叶夫帕托利亚还有萨基这3个地方都不断的遭受到乌克兰的无人机的攻击。那无人机攻击完，我刚刚提到了，无人机攻击完之后，俄军会反击之后就会有坐标，有坐标之后，俄军乌克兰再去打它。所以在现在的这种战术的做法呢，不断的一直在进行，所以整个乌克兰全部都点火。而且你知道乌克兰内部的，我的无人机既是既是战斗机，既是轰炸机。我也是一个诱饵。是，那现在来讲的话，也不是只有克里米亚，在这个莫斯科，还有在索契，就是说这个黑海这个普丁的度假胜地那个地方，都不断的传出无人机，然后去轰炸，然后反射爆炸的事情，连莫斯科都有了。对，在黑海，在这个莫斯科的这个什么飞机场当中呢，也发现到说，包含它的运输机，包含它的这个伊留申的这个电侦机，还有这个安托诺夫的148型的这个客机等等，全部都被无人机炸掉。那这些来讲的话，代表说乌克兰都有是前往俄罗斯的本土，还有到克里米亚的能力。那这些能力从哪来的？当然，大家都认为是美国在背后帮忙。